这冰箱要是乱啊，做饭心情都减半。其实只要掌握几个技巧啊，就能让我们的冰箱大变样。首先啊，先给冰箱的内部呢做个规划。冰箱冷藏区的上层呢温度比较低，很适合放牛奶、饮料和鸡蛋。中层呢放一些剩饭、剩菜、酱料，还有一些成袋装的囤货。而下层呢更适合放蔬菜呢和水果。用透明的保鲜袋呢是为了方便查看食物是否过期浪费。这最后呢遵循先进先收的原则，新鲜的食材呢放在后面，先把旧的吃掉，这样避免食物的积压。这小小的冰箱收纳也隐藏着大大的生活智慧，改变就从现在开始吧。